在上个视频里，我们定义了一个可以计算并打印出任意圆心角及半径的扇形的面积的函数，把代码从这样压缩成了这样，告别代码复读机。但这个函数还存在一个问题，在原来的程序里面，我们的 sector area 1、sector area 2、sector area 3都被依次复制成了第一、二、三个扇形的面积，在我们后续需要再使用这些计算结果的时候，可以随时拿来用。但在我们新版的程序里，我们并没有任何变量来储存这些计算结果，无法进行后续使用。你可能有疑惑，这个 sector area 不是被复制成了计算结果吗？那这里就需要了解一下作用域的概念。我们在函数里面定义的变量都只是局部变量，出到函数外面就访问不到了。比如在函数里面定义变量 A 的值为3，那么在这个函数里面我们可以顺利获取到 A 的值。但在这个函数之外，不管是运行这个函数前还是运行函数后， Python 都会说 A 不存在，因为 A 在这个函数里被定义只是局部变量，只作用于函数里面。因此，通过调用函数来运行某端代码和直接运行某端代码并不是完全一样的。从这一角度看，函数虽然可以让我们不当复读机，但获取不到里面变量的值是不是还是有点鸡肋？那当然不是。 return 语句的作用就在此时体现出来了。 return 写在函数的最后一行，后面跟上我们想要它返回的东西。那么函数在执行时不仅会逐行运行里面的语句，还会在函数完成调用后返回那个东西。这个返回值不管是用来给变量赋值，还是被打印出来，还是其他都无所谓，最重要的是它给了我们在函数之外继续用那个值的机会。事实上，在你没写 return 语句的时候， Python 函数的返回值会默认为 none， 即返回空值。如果你把某个变量赋值为没有 return 语句函数的执行结果，就会发现变量值为 none。 比如 print、 append 等实质上都是返回值为 none 的函数，所以我们一般直接调用，不进行变量赋值。而 len、 sum 这些都是带返回值的函数，所以我们一般会把它们的调用结果赋值给其他变量。回到我们计算扇形面积的函数，这个函数只会打印出扇形面积，但并没有返回给我们扇形的面积。还以做包子的机器为例，这就好比在你给了它面粉和肉馅后，他做是做了，但做完后只吼了句做出来的包子是什么样子，但并没有返回给我们。但再加上这句 return 后就不一样了，我们就可以把某个变量赋值为这个返回值。现在这些变量就储存着不同扇形的面积，可以拿去进行更多后续操作了。下面是实践时间。我们之前写过一个 BMI 计算公式，身体质量指数等于体重除以身高的平方。那我们这次的目标就是用函数把这个计算器再写一遍。它需要满足以下作用：第一，可以计算出任意体重和身高的 BMI 值；第二，在函数的执行过程中打印出一句话，您的 BMI 分类为冒号，后面跟上类名，比如偏瘦、正常、肥胖等；第三，返回计算出的 BMI 值。你可以先把视频暂停，根据这些信息试着自己写一下。那我要开始了。要定义函数的话 ,def, 后面跟上函数名括号冒号。这个函数因为可以计算出任意体重和身高的 BMI 值，那么体重和身高都需要作为参数放进来。BMI 的计算公式非常的简单直接，体重除以身高的平方。接下来我们要对 BMI 分类进行判断，如果 BMI 小于等于 18.5， 分类为偏瘦，大于 18.5 但小于等于 25， 分类为正常。
这里我们可以把条件简单写为 BMI 小于等于25，因为小于等于 18.5 的情况已经囊括在第一个分支里了，那进入第二个分支时说明 BMI 必然已经大于 18.5 了。那下一个同理， LIF BMI 小于等于30，分类为偏胖。最后如果大于30为肥胖，可以直接用 else 去概括 category 等于肥胖，然后我们需要打印出来，打印的内容是您的 BMI 分类为，这里可以用到 F 字符串，花括号里面跟上变量名。最重要的是我们还要返回这个计算结果，Return BMI， 现在这个函数就已经写好了，我们可以测试一下。调用函数，比如 1.870， 可以看到打印出来了 BMI 分类。如果我们要看 BMI 的计算结果，就可以搞一个变量，赋值为函数的返回值，打印它出来看一看。现在可以看到计算结果也被成功打印出来了。如果你需要以上代码，可以在我的公众号里回复 Python24 获取源文件。我们下个视频见。